大家有没有发现，最不了解一个科目、一个话题的人，他们一当开始讨论那个话题的时候，他们是最自信的。有没有发现？可能他们是刚刚开始学这个话题、这个科目，他们读了一篇文章罢了。但是他们一读完这一篇文章，他们就觉得他们是专家了，不需要再学这个话题了。但是比如说医生，可能他们是花20多年的时间来学习他们的科目，所以他们知道这个科目的复杂性。所以你一旦问他们一个问题，他们可能有答案，但是有可能他们会说出一句非常了不起的话。他们会说什么呢？我不知道，就是非常了不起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是专家，但是他们还是承认自己在某些方面是无知的，或者人类在这方面是无知的，他们就是不知道。所以这个很有意思。最近的50年左右，有心理学家他们给这个现象称之为Dunning-Kruger effect。但是2000多年之前，已经有人发现了这个真理，是谁呢？孔子。孔子已经发现了这个道理。你听他的这一句话：“子曰，由诲汝知之乎？知之为知之。”这一句话真的难说。诲汝知之乎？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是知也。意思是什么呢？你所知道的，你知道你是知道的；你所不知道的，你也知道你是不知道的。这就是真正的知道。就是你知道的，你知道；你不知道的，你也知道你不知道。很啰嗦，是个 tongue twister 吧。所以虽然他们是专家，专家的意思不只是有一些东西你不知道，所以你可以说出来。这是另一方面，他是这个意思。但是另一方面就是，在一些的知识上你是肯定的，你真的知道你是知道的。现代社会呢， 我感觉有两个极端。第一个极端就是说只要我够努力，只要我够聪明，我什么都可以知道，我可以发现任何东西，只要我够努力，有足够的时间什么的。这是很多现在的科学家他们是这么认为的，只要我们足够的努力，甚至人类的死亡我们也可以解决了。这是一个极端吧。虽然你可能是这么认为的，但是这也是一个极端，因为没有证据来证明这一点。另一个极端是什么呢？我什么都不能知道，那种 agnostic， 不管是什么真理都是主观的，没有客观的真理，所以你不能知道任何的东西，这是另一个极端。但是孔子怎么说呢？他说还是有一些你可以知道的，客观的现象、客观的真理是存在的，但是呢，世界宇宙中还是有一些我们无法了解的奥秘。我觉得这是挺有趣的，这就平衡了这现代社会的两个极端。孔子我还是挺喜欢他说的话。那我回到这个 Dunning-Kruger effect 吧。 Dunning-Kruger effect 是什么意思呢？孔子可能不会用同样的思路来解释这样的现象，但是我感觉这个 effect 和孔子说的话是特别像。我给你们看一下一个图表，这个图表呢是非常有意思。这个竖线是你的自信度，横轴就是你所得到的知识和经验，最左边就是傻子山。傻子山是什么呢？那个刚刚开始学这个科目的人，他的自信是特别高，但是他的知识是几乎没有的。他刚刚开始学，我感觉有点像我现在学孔子的这个时候。我正在傻子山上，我当然知道这是一个过程，所以我慢慢的积累一些知识和经验，我越读就会越懂。但是我估计一年之后我回来看这些视频，我就会觉得自己是个傻子。但是没有办法，就学习总是一个过程吧。但是有的人他们就留在这个傻子山上，所以在这个时候你是最不了解、最不知道你不知道的。接下来呢发生什么呢？你越知道你的自信就会下降，一直到什么呢？最痛苦的时候。其实我学中文的时候也有这个时候，就是你到一个地步的时候，你就认为我永远不会学会这个东西了。我还记得大概我在哈尔滨有一年了的时候，我晚上就会哭着睡觉，知道吗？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太难了，不能学，我学不了，我的脑子不好使，我是真的不能学到这些东西了。声调
对我来说声调是最难的一部分，大家应该也有发现吧，我的声调还是很刻意的，因为我需要强调我的声调。我真的以为不管怎么样我学不会中文，因为太难了。但是你在 Valley of Despair， 我们会这么说，就是没有希望的那个地步的时候，如果你能够坚持下去，你就会在右边就会有上升，然后你的自信度会更高一些，但不会像在傻子山上那么的高。为什么呢？因为你成为一个专家之后，我不是说 我中文方面我是专家，我不是这个意思，但是我是说你成为一个专家的时候，你就发现真的有一些你肯定知道的东西，但是也有一些东西你是无法知道的。医生、心理学家，很多的那些intellectual 方面的岗位工作，我感觉他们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就一些东西我们肯定的，但是还有另外一些东西我们是无法知道的，比如说quantum physics 还是有特别多的奥秘。所以你在 Valley of Despair 的时候，你坚持下去，你的自信而且你的知识还会继续的上升，这是好事情。到那个时候你知道你所知道的，你所不知道的你也知道，这是不是很像孔子所说的话？我觉得挺有趣。这个真理，这个智慧，虽然心理学最近才是发现的，2000年之前已经有人发现了孔子。我好像记得也有个西方哲学家，希腊的哲学家，他也是说的类似的话语。所以就是这些古代的人，他们对这些人类的一些现象，他们还是非常的了解，这是为什么我觉得很值得学习这些东西。而且呢，因为这个 Dunning-Kruger effect， 而且因为孔子说的这一句话，我也觉得这是为什么探索不同的思想框架有那么的重要。比如说我作为一个基督徒，我认为我的世界观是对的，但是呢，如果我不去探索别的宗教，比如说伊斯兰教啊、犹太教啊、印度教啊等等，或者不去探索其他的思想框架，比如说无神论啊，或者我现在做的儒家、希腊哲学什么的，如果我不去探索这些东西的话，我还是在傻子山上。为什么呢？因为我就决定我要信一个东西，但是不了解在他领域里的一些其他的想法的话，这不是什么客观的决定，这只是我凭感觉去做。所以我真的我会很主动的去研究这些其他的宗教、其他的哲学、其他的思想框架，因为我觉得如果不这样做的，我不能够做出一个客观的决定。不要留在傻子山上，当然我们都需要在那儿开始，我们没办法，但是慢慢的慢慢的探索，慢慢的研究，我们可以下降到那个 Valley of Despair， 然后坚持下去，终于到一个一定的地步，我们的所有的决定都是有研究的背景来帮助我们做出我们的一些决定啊。所以这就是我的一个建议，探索吧。如果你拒绝一个思想的框架，你首先需要什么？你首先需要了解那个思想框架，不然的话你不知道你在拒绝什么。我也是在这个路程上，这是人类的共同点啊，我们都在探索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所以加油吧，下次见。